秋葉原身為一個獨男聖地，來到日本沒理由就不去的。如果有個海關跟著你出出入入去秋葉原的話，你又可以怎麼辦呢？你說藥妝店吧，好啦，送你走啦，好啦，拜拜。好啦，送走了他呢，那我就可以自己周圍獨了。事先聲明啦，這個系列我主要會圍繞住我自己較為喜歡的三個 IP 來去講的，分別是拉打、超人和高達。秋葉原賣動漫類別的話，都有很多不同種類的店頭的，如果你要一條片入面介紹完的話，都是沒什麼可能的了。我就會今次站住我自己想看的東西來去作介紹。今次的目標最主要就是想買一些模型的工具和一些 SHF 系列的 figure， 就希望可以幫到一些同好去買到他們心頭好啦。疫情之后，秋叶原究竟2023年有什么变化？作为游客，到底又有什么小贴士可以帮到大家呢？大家准备好没有？由于今次会讲成13间的店铺，那么事不宜迟，我们马上出发了。JR 一出站，右手边原本 Gundam Cafe 的位置就已经变成 Tamashii Nation 的专门店。原本是中央大通街的 Tamashii Nation 店铺，其实就已经彻底搬过来了，所以它并不是有两间分店，大家不用浪费气去找。 Tamashii Nation 最主要就是展出了一些接下来会预售的一些产品，例如 SHF、超合金、Robot 云、Metal Bill 等等的这些产品。当然值得一看的除了这些产品之外，就是它怎样 display 这些玩具。可以注意的就是 Tamashii Nation 这间店铺会通常是在每个月头更换它们的展品的，所以如果你想 plan 行程的话，记得就 plan 月头的时候过到来了。我今次就较为不幸，是因为月尾的关系，所以在网上都已经有很多人 share 过这些成品的相了。当然 Tamashii Nation 也会定时定候有一些大型的展览，而今次很可惜正正 miss 了的就是 SHF 的15周年进化史的这个展览。所以大家去预订机票去来日本的时候，记住看定时间日子了。还有顺带一提，我去的时候就正正有很多 free catalog 可以拿的，包括是一些 action figure 摆 pose 的 catalog。 哇，即刻拿回本先，之前也有用过这本刊物来去拍片教大家怎样去摆 pose 的了，有兴趣都可以看回那一条影片。还有附送水星之魔女的卡牌，所以大家去到的时候都留意有没有东西可以值得免费去拿了。同时间 Tamashii Nation 这个店铺也卖很多它的限定产品的，那说明官方店铺，官方店铺卖的东西就当然是官方价钱的了。除了一些店内的限定商品之外，通常走匀整个秋叶原都一定有其他店铺卖得比 Tamashii Nation 这间专门店便宜。如果你这间店铺看到他们囤货的话，那也证明了你秋叶原的其他地方都一定有得卖他们的商品，所以真的不需要急着在这里买任何的玩具。大家的主战场其实是在秋叶原其他的地方。身为一个玩模型的人，其实我觉得最主要要去的就是 Radio 馆。咁呢個 radio 會館總共就有10层，咁樓下2层，最主要就有好多唔同嘅格仔鋪啦。咁不過呢啲格仔鋪通常賣嘅價錢都比較高噶啦，除非你係揾一啲特別罕有嘅產品，咁我先會建議你入去尋下寶。3楼就有啲賣雜誌啊、賣卡牌嘅地方。咁上到嚟4楼就係其中一個最推薦大家去嘅一個商鋪，就係 Ami Ami 啦。咁而嚟到佢實體店啦，亦都同樣展出咗好多唔同嘅商品去俾大家購買。我来到这里跌得最多钱真的是这间 Ami Ami， 因为我要买的模型用品基本上这里全部都找到了。至于其他玩具或者 figure， 其实这里都应有尽有，价钱都跟网上的差不多。我会说 Ami Ami 买的东西是比较贴近市价的了。我又执到好东西，破产了，破产。由于一号馆主要是卖新货为主，二号馆是要出一条大街那里行多5分钟才到的。因为 Ami Ami 的二号馆其实都有很多正嘢卖嘅，因为佢 figure 类型的款式比起一号馆更加多，同埋呢一间主要是卖中古嘢，所以呢一度寻到宝嘅机会更加之大。你就咁单单睇呢个货架，佢卖的全部都是一些有问题的货品嚟嘅，但系价钱真的跌成个兜。如果大家好彩真的会执到不少便宜。咁去到5楼啦，另外一个好值得去嘅地方就系海洋堂嘅专门店啦。咁海洋堂咧专系出一啲贵价嘅雕像 figure 同埋 Raffle Tag 系列嘅产品。不过老老豆豆我自己就冇乜爱啦，
所以咧，我会当佢咧似系都系一个展览馆去睇，多过咧系一间咧买得落手嘅商店啦。但系咧，你如果系中意咧海洋堂出品嘅玩具嘅话咧，咁呢一间咧绝对咧系可以嚟咧令到你破产嘅一间地方。好啦，接住落嚟去到六楼嘅 Yellow Submarine 啦，依间咧亦都系我一个咧比较推荐嘅铺头，佢购买好多唔同嘅 figure 系列嘅配件啊，又或者系模型用具。呢啲铺头咧，其中一个特色咧就系佢有好多 Tamashination 嘅官方 display 添，而且好多通贩嘅商品咧喺度都有得卖，仲要咧有时候咧佢会做大特价。哇！减到2800 yen，好在头先冇买。喂，呢个入得手喎，2800 yen啫喎，平喎。Yellow Submarine 咧，仲有一样嘢正嘅咧，就系佢会将好多唔同高达或者模型嘅散件咧拆散嚟卖。但今次咧，我就唔知系咪自己鬼咁眼咧，唔见有好多呢啲部件贩卖。如果有边个观众咧可以帮我 fact check 一下咧，就非常之好啦。咁至于咧 ，Yellow Submarine 咧都有二号馆，而佢嘅二号馆咧亦都正正咧起正咧 Ami Ami 二号馆嘅楼上。但系佢哋嘅二号馆咧就主要咧集中卖一啲卡牌类型嘅游戏，所以咧至少咧就唔算太适合我去啦。同一间馆咧，仲有另一间咧叫 Fox， 咁呢间 Fox 咧，其实咧就同咧 Yellow Submarine 仲有 Ami Ami 咧嘅性质咧都几类似下。不过咧呢间 Fox 咧就比较咧专注于咧真系卖模型工具为主。不过就我而言啦，如果咧你唔系咧一个咧模型发烧友嘅话咧，呢一间咧的确咧其实系可以 skip 得嘅。啱啱俾钱，个个都认得我系车到满口罩。诶，仲有嘢要提一提大家，就系咧当你喺 Ami Ami Fox 或者咧 Yellow Submarine 买嘢嘅时候咧，每间铺头咧通常咧都需要你买超过5500 yen， 咁你先至可以获得咧呢个免税嘅优惠嘅。但系咧，亦都有一样嘢好得意，就系咧通常咧啲模型类啊或者玩具产品咧呢啲咧都系可以免税。但系当你买某一啲嘅模型工具同埋一啲食玩嘅话咧，反而咧呢个咧就系冇免税嘅。售货员咧通常咧都会将你呢一类嘅产品咧分翻开，所以大家买嘢嘅时候咧记得咧要注意啦。喺我哋咧 move on 咧去讲中古嘢之前咧，顺便咧提一提埋咧另外一间嘅铺头。咁我哋咧就可以嚟到咧 Softmap Akiba Amusement 馆啦。咁呢一间馆咧亦都同样地又系有卖 figure 类型啦，同埋一啲模型嘅商品。价钱都算合理嘅，主要咧都系咧一啲咧新出嘅货品为主。不过咧，如果你其实行晒咧之前嗰几间咧模型玩具铺嘅话咧，基本上咧呢间铺头咧卖嘅嘢嘅性质咧都同之前差唔多噶啦。所以如果你咧其实已经喺咧之前几间铺头咧出咗血嘅话咧，呢间铺头咧主要咧其实都俾你快立咧，睇下有冇啲乜嘢咧甩漏，咁去填货咁就算噶啦。好啦，讲翻咧 Large 油馆咧入边嘅中古店啦。嗱，去到呢间咧七楼嘅特摄 Jungle 咧，亦都系一间商铺咧卖过几多嘅中古嘢嘅。喺价钱方面咧，都算系几合理。就例如一啲旧嘅 DX 啊，或者旧嘅软胶，都喺呢度商店咧都揾到。喺我仲拍紧片嘅时候咧，就已经见到有人咧攞住一盒咧以前 DX 嘅 Oga， 仲系卖紧3000 yen 攞去俾钱添啦。所以大家咧如果要揾啲旧嘢嘅话咧，呢一间特摄 Jungle 咧都是一个唔错嘅选择。但呢啲二手玩具铺咧，有一啲真系好离谱啲价钱。就譬如呢间咧叫做 Akibano X 嘅铺头，至少咧啲价钱咧都起码咧系比原价咧高1.5至2倍。嗱，正正咧就系譬如呢一只 V3 啦，见到门口嘅购入价咧其实系咁样样，但系佢卖出嚟嘅价钱咧基本上系炒个耷添噶。咁顺带一提啦，呢间 Akibano X 咧，仲有一间咧中央分店咧近住咧条大街嘅。除非咧行匀咧成个秋叶原咧都只系得佢有啦，否则咧我就唔会建议咧大家咧第一时间咧喺 Akibano X 咧度买嘢啦。不过如果计翻汇率嘅话，再加埋有退税服务，喺呢间 Akibano X 度买嘢咧，价钱咧可能咧都会同香港咧差唔多，甚至乎有机会咧可能平少少添。咁各位行家就自己睇情况做人啦。沿住中央通咧，我哋咧亦都会见到一间咧叫 Trader 嘅铺头。呢间 Trader 嘅铺头咧卖嘅嘢嘅种类咧亦都非常之多。我觉得价钱来讲这间东西的性价比真的挺高，虽然你买中古东西怎样都一定会有少少的炒价的，但它也不算炒得太过贵。至少我这间店也都跌了钱买一只 SHF 的 Zedo Gamma Future， 就算是整个秋叶原都卖断货的 Robot 云风铃高达和 HG 风铃高达，这里的价钱都相当之合理。不过可惜这一间就没有免税的，但我觉得如果大家看啱嘢西，这间店的价钱都算是比较好的。接住落嚟啦，我哋就要行入啲咧秋叶原嘅内街，嚟到咧曼德拉基咧喺秋叶原嘅本店啦。咁曼德拉基啦，一如既往咧都系以呢个博物馆级数嘅中古商品咧而闻名噶啦。而且啊，呢间铺头如果你入到嚟咧唔系翻咧大概1-2个钟嘅话咧，真系咧会行唔晒噶。咁呢度亦都咧有好多唔同嘅楼层，卖嘅商品咧由60年代去到现代都会有。
如果你要买一啲怀旧玩具嘅话咧，呢度嘅种类咧真系十分之多噶。咁当然价钱都有翻咁上下添啦。系在于我而言咧，我自己觉得咧，曼塔拉基咧比较似一间博物馆去睇玩具，多过咧系去落手真系买嘢啦。咁接住落嚟咧，就去到中央大通街嘅另外一边，去到咧骏河屋啦。基本上啦，呢一间咧亦都系比较出名咧，去卖一啲中古玩具嘢咧嘅铺头。咁骏河屋啦，出咗名咧，卖嘅中古嘢咧 ，quality 咧亦都未必系咁高嘅。咁价钱嚟讲咧，就真系咧亦都系非常之海鲜。就例如咧，我见到一啲咧 DX 嘅软胶玩具啊，或者一啲咧 SHF 咧一啲旧嘅商品，个价钱咧都系咧比较偏高。嗱，但系至少咧骏河屋卖嘅嘢咧嘅种类咧都几多。所謂的中古嘢咧，甚至乎咧，去到咧成十幾廿年前的產品咧都有。而進河屋咧有啲位咧，佢賣嘅嗰啲垃圾堆啦，我哋叫做嗰度所有嘅產品咧都係非常之平。雖然呢間嘢咧又平又貴，就睇下你咧有冇彩數咧去買到你咧想要嘅心頭好啦。好啦，最後兩間啦，我哋咧首先咧介紹咧其中一間咧大型嘅百貨公司 Big Camera。Big Camera 的专门店通常都有很多电器产品卖，但是到最顶层的时候亦都有一层专是卖玩具和 figure， 亦都有一些 Tamashination 的展区给大家看看展品。贩卖的产品价钱属于市价，不用怕食炒。如果你要买一些通贩的商品的话，这个 Big Camera 绝对是其中一个很好的选择。最重要的一间又是你买够5500英的话亦都会做免税的。咁我就喺 Big Camera 呢度咧执到咧几栋情景大厦啦。不过如果要买新品嘅话咧，通常嚟讲咧游客咧都唔会够咧本地日本仔咧去争噶啦，因为人哋咧可能系要成朝头早一早嚟排队去购买。所以如果你真系咧想买一啲咧新出品嘅货品咧，真系咧要一朝早嚟排队啦。好啦，最后一间咧想介绍嘅咧就系 Yodobashi Camera 啦，同 Big Camera 差唔多性质，亦都系咧一间大型百货公司，同时间咧亦都有一层咧系专卖玩具模型嘅。而且咧，佢位于咧 JR 地铁站嘅另外一面，所以如果要过去咧 Yodobashi Camera 咧，其实咧都比较唔方便。走前摆佢喺最后一站咧，就系一个非常之好嘅选择啦。Tamashination 咧，亦都喺咧 Yodobashi Camera 咧有一个特别嘅展区，亦都 display 咗一啲咧系其他咧铺头咧未必会有嘅一啲展品。而且模型作品上咧，亦都有好多大师级嘅作品咧喺 Yodobashi Camera 度展出。所以咧 ，Yodobashi Camera 咧，亦都系一个咧唔可以 skip 嘅地方，就系咁简单。哇！呢只边个搞啊？搞到乌里马查大佬。仲有咧 ，Yodobashi Camera， 如果你唔系想嚟买商品嘅话，你斋睇佢 display 咧，其实都好搞笑。佢有好多咧最近 Neta 唔同系列嘅作品嘅模型咧，亦都系有呈现喺呢啲咁样嘅展区入边。如果咧你去完 Big Camera 咧揾唔到你想要嘅嘢嘅时候咧，嚟 Yodobashi Camera 咧嚟补货咧就系最好嘅选择啦。咁都再提一提啦，呢两间大型嘅百货公司咧都系会有退税服务噶，所以大家咧最好咧准备定 passport 咧去俾钱啦。嗱，咁呢十几间铺头咧就足足咧令我咧行咗成日嘅行程噶啦。而家咧如果要嚟秋叶原嘅话咧，记得咧都起码预翻一整日俾自己去行，否则咧唔够时间寻宝咧就真系唔好怪人啦。好啦，我知道咧今日我所行嘅铺头咧都只不过系秋叶原嘅冰山一角，唔知道大家咧有冇一啲咧深水嘅店铺系喺秋叶原必去嘅咧？咁都欢迎咧喺下边咧话俾我哋听啊！咁啊，总括嚟讲咧，其实我自己反而咧就觉得2023年咧嘅秋叶原啦，的确咧系少咗一啲咧之前咧有嘅 shopping 嘅地方。就例如先前我讲到啦，其实有好多模型铺咧，以前系会卖咧模型嘅散件嘅，仲有以前咧有啲铺头咧系卖一啲咧自己同人改嘅咸湿公仔嘅。咁今次行过秋叶原咧，就真系咧好似唔见咗咧呢啲咁嘅模型铺头，去用呢个模式咧去卖模型。但是在疫情后的这个环境其实都还有很多不同的选择去给大家去买东西的。至少大部分的连锁大公司都还在这里。计算汇率之后用港纸的对日 yen 去买东西的确是爽皮的。但是同时间其实也有很多款在香港都会有得买到。甚至乎是比起秋叶原或者日本东京现时好。就例如在我在日本的期间刚刚才新出了 MGSD 的自由高达。甚至乎水星之魔女系列的产品，但是基本上行运成条街都不会找到。要知道疫情期间在日本多了人重拾砌模型的这个兴趣，所以变相门市上面卖高达的话，如果不是订了货的话，都基本上很难买到第一批派出的货。除了二手铺之外，根本在很多不同的百货公司或者模型铺直头不会见到。更何况是一些 PB 限定的产品，炒价比香港似乎更加严重。
咁计埋张机票钱，但系嗱嗱咧可能咧喺香港买仲平，所以嚟到秋叶原咧，我会个人觉得咧系感受咧佢呢度本地嘅动漫文化多过咧真系咧落手买嘢啦。咁希望呢条片咧都俾到大家一啲参考，去 plan 你自己嘅行程啦。好啦，咁今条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下条片咧，我一系咧就剪横滨高达先，咁一系咧就剪咧京都咧有个咧东影嘅特摄主题乐园。咁大家想睇边条片先咧？咁不妨咧下低留言话我听啦。除咗去秋叶原呢啲独男性地之外，嚟到浅草同埋 Sky Tree 嘅呢啲地方，有啲乜嘢又啱你睇咧？咁都欢迎咧睇翻咧我之前嘅第一集。好，咁我哋下条片见，拜拜。系神明哥斯拉，唔系啊，系哥斯拉，佢有加马蛇是蛇出嚟，加马蛇先。超人同哥斯拉都系唔同系列嚟噶，系咩？哥斯拉系哥斯拉系列咯。吓、啊，佢自己一个哥斯拉，咸蛋超人，咸蛋超人鬼有打哥斯拉啊？有啊，咁样跟住好快走。